那我们还有一种，比如说我们男人在娶了妻子以后，我们还有一种称呼叫丈夫，对不对？那男人你们也要了解一下你们的岗位职责。女人的情感需求啊，其实最重要的是宠爱、浪漫、呵护、倾听，以及安全感和忠诚，对还是不对？那你们知道为什么女人的情感需求是这样的？它其实藏在丈夫的这个名称里面。古代的丈夫的来源是指男子的身高，为什么会对男子的身高有要求呢？是因为古代呀有抢婚的习俗，所以呢一般情况下太太只要在前面走啊，她的先生就得在后面看着，因为如果一不小心自己家的娘子可能就被别人抢亲，抢成别人家的了。所以有了丈夫之称，就是要守护着自己的妻子。而你会发现女人最重要的情感需求就是安全感，女人需要安全感。那我问大家一句话，如果今天你看你们男人跟我们女人逛街是咋样的？穿着平布鞋都追不上你们呢，有时候还来讲人呢？那要穿个高跟鞋就更别指望了。你有没有发现那有一些夫妻特别好的，那个先生走的时候是不根据自己平常的速度的，但凡太太在，有时候会将就太太的速度的，这种男人就比较有眼色劲，活该这种男人发财。你看一下杨玉兰老师短视频里面的段子，周先生经常问我说，因为我们有很多的学生确实是这样的，有被老公家暴的，还有很多的一些这个各式各类受伤害的，你知道吧？然后呢，有一天我先生就问我，他老婆，我问你一个问题，他如果你找了一个伴侣，他家暴你，你怎么办？你们所有人的回答都开始怎么办？打他、揍他、削他，或者是那个啥。然后我说的是啥？我说我碰不到这样的伴侣，这样的伴侣我不会选的呀，我不会找的呀，我不会要的呀。像我这傻的女人，什么男人找不到？因为全网都留言了一句话，得杨玉兰者，那没有那么夸张，只是说如果找一个像杨玉兰老师这样的老婆，自己肯定旺，肯定家族好，因为你的命里有虚真虚有啊，命里无时终须无啊，莫强求啊，懂不啦？我只想好好的安安静静的做一个合格的师者。然后我的答案，第一个我不会找，第二个我碰不到，第三个就是我不打他就已经不错了。然后周先生说了一句话，瞧把你豪横的。然后我补充的第四句话是绝杀，教你们说话的艺术和技术，嚣张的也会让男人爱得你无法自拔。第四句就是我的先生是周文强，其他的男人入不了我的眼。你们别回头学差痞了，然后来一句我的老师是周文强，其他的男人入不了我的眼。我告诉你一句话，但凡一个女人会懂得经营的艺术，我们可以把老师当成信任、信念乃至于信仰，然后当成我们心里面尊师重道像父亲一样的人，但是绝对不可以取代你伴侣丈夫的位置。能听懂的请挥手。来问大家一句话，是女人爱吃醋还是男人爱吃醋？我告诉你，世界的真相都误解了我们女人，我们女人的醋只是表面上的醋，男人才是真醋。你有没有发现，女人因为爱吃醋，所以大多数的女人很有界限感，跟男的之间不会玩暧昧，除非那些不正经的，就是我们是很分得清楚的，对还是不对？但是男人可能觉得我们女人太注意了，就不太当回事，所以他们以为暧昧，结果女人的醋摊子来了以后，这个男人如果女性改造的好啊，这个男人就会知道了，哦，原来界限感不是我太太应该坚守的，是我也应该坚守的，对还是不对？但是如果一个男的还没发生啥事，你看他就像出轨的，这个男的迟早出轨。来写下一句话，你看你的伴侣像什么，他就是什么，起码他在你的心目中呈现的现实就是什么。所以你知道，我给大家描述一下我心目当中场景的样子，希望你们能够用杨老师的正面思维和正面能量去改变你们的正面人生，好还是不好？就我经常看我先生的时候，我觉得又高又帅又多金又有才华，又是我的老师，还永远在战略方向指引我，永远成为我最强大的依靠和靠山。但是我内心世界也完全笃定，就是靠他很好，但是不管靠不靠他以及靠不靠得住，我都应该是最好的杨韵兰。只有这样子，你才值得你终身依靠，因为你才是你那一座唯一不倒的山。所以女人幸福人生的第一条就是活出经济独立和精神独立的个体。我们爱男人，我们也靠男人，但是我们千万不要只靠男人，因为如果你靠男人，你一定会被男人所伤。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真相，我要送给大家一句话，一个太讲义气的人就一定会被朋友所伤，被友情所伤，因为你太看重什么，你就太执着什么，老天爷就会给到你这样的功课。所以来，是个好人的请举手。
有没有人的一些内心世界是这样笃定的？我必须是个好人，我只能是个好人，有还是没有？你知道有时候为了来验证你只能是个好人啊，就会验证很多的事情要你来帮，来你来考一下你是个好人呗，你就发现循环往复的这种事情不断的去，对还是不对？你知道什么叫好人的标准吗？正确的好人对对的人好，对不对的人要懂得断舍离，否则别做到了龙虎与蛇的故事。对地狱道、恶鬼道的人，你包含畜生道的人，你是应该唤醒他，而不是为了我要跟你好，我要显得我好，所以为了不伤害你的自尊，你吃我也跟着你吃，那你哪里好了？你应该更有智慧，才能度到更多的人，才能想帮助你想帮助的天下。能听懂的请举手。所以所有人写下一句话：我什么都是，我什么都不是。我什么都能，我什么都不能。我给大家打一个比方，你很快就听懂了。来，女人会挑水的请举手。小时候做过龙河能提起一桶水的请举手。啊妈呀，你们出身有多好啊！来，自己会洗衣做饭的请举手。好，那基本上已经多了。我告诉大家的话，问你一句话啊：如果在你的孩提时代，你生活的环境没有那么富裕，然后你父母要做农活，很多的事情要你自己解决，甚至你可能还要照顾弟弟妹妹。如果你是出生在这样的环境里面，你觉得你一定会做农活，甚至你会洗衣做饭挑水的这些活你都能学会的。来，所有的人请举手。来写下一句话：在生存环境下，在我一个人要担起来整个家族的情况下，我什么都是。但是在有了伴侣的情况下，你们有没有发现有很多女人是真的被自己蠢死的？我见过太多这样的女的牺牲式的付出，就是跟老公一起出差，你晓得吧？跟先生一起出差，跟伴侣一起出差，然后呢有几阶10阶要上来，然后有一个很大的箱子，然后伴侣还说了一句话：哎，我来帮你提一下。啊不用，啊不用，显得你好牛掰。我告诉大家一句话，一句的不用背后就是男人读到了3个字：不需要。不需要的背后就是以后你再说亲爱的你帮我一下，男人就会觉得2个字：矫情。男人喜欢你真矫情，男人不喜欢你装矫情。能听懂的请举手。所以既然如此，咱应该怎么样？就是没有男人的时候，咱钢筋水泥都能上；有了男人的时候，亲爱的你上，你上。然后鼓掌，讲得太好了。如果你们这几天有时候听课，有一个声音说讲得太好了，毋庸置疑，那是杨老师发出来的叫声、尖叫声、欢呼声，为了刺激他讲得更好，人家自动带 DJ 的，晓得吧？学到了没有？你知道哦，我以前去上课的时候，有一些学生啊，真的就悟到了这个学生的悟性，讲得太好了，那是夸老师讲得太好了。结果回去以后就跟老婆说一句话：你看杨老师是怎么救这女的，你看看你，妈呀，这个女的本来还挺喜欢我的，一下子把我当仇敌了。不是你们到底尊师重道，不但是要你们尊师重道，你们应该通过好好说话的艺术，让你们的家人更认可我们吧，不是不通过你说话还给我们树敌吧？那女的就更牛叉了。哎呀，你不知道啊，我今天拜了一个老师，这个老师老厉害了，我觉得他好厉害呀，就天天夸，把周文强老师恨不得贴你家墙上满天夸。关键夸完以后，你心里的那个伴侣心里咯噔一下，这老娘们已经30年没夸过我了。你知道我是怎么做的？我会去上很多的课，我也很学习，我也对老师很认可。那课堂上显得也像那个大哥一样的，讲得太好了。但是回到家的时候，老师问我亲爱的问我说：亲爱的，你觉得讲得怎么样？我说老师，讲得挺好的，里面有一些内容啊，特别对我有用，帮助也特别大。我觉得这个老师还是很有料的，但是我绝对不会表达出来那种崇拜的，让男人吃醋的那种感觉出来。能听懂的请举手。我送给大家一句话：如果你以前从来没有夸过你伴侣，我麻烦你不要在你的先生面前夸我家老公，夸我家伴侣，求你们了，你是好心办坏事嘞。对还是不对？我说的是事实啊！夫妻同修那个力量一样还是不一样？那是复利的力量，那不是夫妻同修。如果是家族同修呢？父母、孩子甚至祖孙3代一起学习呢，那力量一不一样？整个家族会议的时候都围绕着今天老师跟我们讲的啥，我们应该如何学习，如何入地，我们应该如何让自己的家族蓬勃发展。然后一上完课以后回去就牵着老婆的手，老婆我错了，老婆我觉得以前我对你不够好，老师说了亏妻百财不入，对吧？男人如果对妻子不好，那一定败家之相，所以老婆我以后一定要更好的爱你。那你觉得你老婆会不会很喜欢我们呢？那你回去是咋干的？老婆你去听听我师母的课，你看一下那才叫女人啊，你是个啥？你学一下她怎么说话，你看她怎么夸我老实的，你再看看你怎么怼我的。哥们儿，能听懂的请举手。来，所有人写下一句话：把我想让他变成的，变成他自己主动想要的，而这些所有东西都在说话的艺术里面。具体想不想学到一个万能公式，怎么解决这些所有的后遗症？
我就教给大家哦，就是回家以后啊，学了任何课，就首先跟自己的伴侣、跟自己的父母先检讨自己，而不是先检讨他们，不量他们，量自己。但是量自己的时候是哪里要做得更好的，而不是自己多糟糕的。能听懂吗？可以讲糟糕，讲完糟糕立刻马上做决定，要变得怎么样？真成长，真改变。然后立誓言，这样是可以的，明白意思吗？这叫不回避也可以，但是不是讲糟糕以后只推倒不重建，那就完蛋了，那你这辈子就立不起来了。所以来，所有的家人，从今天开始写下来一句话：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和事可以伤害到我，唯一伤害到我的是我对这件事和这个人的看法和认知以及态度决定的。这句话是量你自己的。不是你伤害了你老婆以后，你说来，我师母说的，把这句话怼给你老婆，老婆想掐死你的那个心都恨不得再加大5寸。能听懂的请举手。来，第2句哦，很重要哦，永远站在对方的角度，用对方喜欢的方式和语言，在对的时空角里面达到共赢的结果。这句话也是对谁的？是对你自己的。能听懂的请挥手。不是对你的伴侣的哦。我们有学员特别厉害，你知道吗？老师，我终于把你课听懂了。老婆就跟老公说一句话：来，你看到没有？我们杨老师说的，看看你怎么对我的，你以后要用这种方式对我啊。关键是她老公也上了我的课啊，老公就说一句话：来，你看看杨老师怎么做的，你要这么对我啊。2个人都想推卸责任，那还怎么玩？就玩不了了。能听懂的请挥手。那我们想不想升一个段位？升一个段位，我们刚刚讲的爱的最低境界是不是索取的爱？索取的爱是不是终身都不可能幸福？对还是不对？那你最少要进入第2个等级。来，第2个等级叫做付出等于回报。但是呢，付出等于回报，这是自然规则，这是宇宙法则。但是呢，有一些人他是带着念头的去付出，带着交换的心态去付出，他就是为了得到才去付出，那就本末倒置了。付出是一定会得到的，但是当你为了得到才去付出，就得不到了。能听懂的请举手。反而会得到更大的伤害了。比如说打个比方，我们做好人好事是不是可以积累福报？但是如果你为了积累福报才去做好人好事，福报还有没有了？就算有，也只剩一点点了，那个效果就不明显了。能听懂的请举手。所以换言之，那我们具体应该怎么做呢？所有人写下来一句话，叫做爱的第3重境界才会让你终身幸福以及永远幸福。写下一句话，叫做无条件的爱。